众所周知，东北人的胆子是非常大的哈。比如我，当年我可以在孤立无援的情况下，只身一人前往广州，想在那里打拼出一番属于自己的天地。当时我非常佩服自己的勇气，但是我在那里待了3个半月就回来了劝退我的不是我吃不惯的美食，也不是我听不懂的粤语，更不是南北方的文化差异，而是一种动物——蟑螂。没错，你没听错，就是蟑螂。本人1.83米，巅峰体重达到了220斤，打小就有一个非常致命的弱点，就是害怕昆虫。之前北方的蟑螂就这么大点的蟑螂，我甚至不敢拿脚踩。这个事情发生在21年的春天，当时比较拮据，我去广州租了一个比较廉价的出租房。他那个厕所里边没有马桶，它是蹲便。有一天我休息，早上起来我正酣畅淋漓地享受我清晨的第一波粑粑突然感觉到我的背部有点异样我伸手这么一抓，抓到了一个类似鼠标一样的东西当时我还不知道它是什么就在我的手从后背拿到眼前的那么一瞬间，我懵了当时就是好像让高压电过了一下，那么大一只蟑螂我从厕所马桶那个蹲便上腾我就站起来了我想用力的把它摔死我狠狠的摔到了他那个坐便里边，但是我失败了扔粑粑上了。我还记得他在粑粑上挣扎了几下，然后冲我的面部飞来。当时也顾不上擦屁股了直接搁厕所里跟他展开了一场就是殊死的搏斗了，可以说左拦右挡经历15分钟的酣畅淋漓的战斗我把他拿下了顺着马桶我给他冲了下去然后淡定的洗了个澡，开始收拾衣服买机票下午我就飞回了东北。直至今日我碰见蟑螂已经没有以前那么胆粗了，因为我觉得北方的太小了没有什么挑战性。